而说到东北季风增强哦，苗栗县竹南头份地区也吹起强风。头份是永贞国小通学步道的大榕树拦腰折断，横躺在了步道上。那么校方赶紧的通报，施工所也派出了清洁队来紧急救援，幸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但是呢，这校树的安全性也将会全面来检测。 一夜强风吹袭，头份市永贞国小同学步道上的大榕树抵挡不住，拦腰吹断，横躺在步道上。老师一大早发现，赶紧通报。在6点33分进到校园就发现了这个路树这个倒塌，幸好在这个部分呢是倒向学校的校园里面，那时候还没有学生，那也没有砸到附近的车子，没有人员受伤。早上接到学生家长通知就是我们的在田寮路上面的路树倒塌。 然后就担心学生上下课的时候会有一些安全的疑虑，然后罗学珠市长呢，在第一时间立刻就派遣我们的清洁队队员来到现场，给学校来协助。 大棵路树倒下，正好是在上学时间，施工所清洁人员即刻救援，到场锯断树干，清理路面。幸好大树是倒在步道上，没有砸到行人或是旁边停放车辆。而在施工所协助下，倒下的路树也在上午8点半左右清除完毕。但是校方接下来也将全面检视同学步道路树的健康情况，争取县府协助。应该就是在开校的时候就种了。那我想，在之前我有听说过前任校长提到，有核根病这样子的一个问题。那我在现在看起来，它的根部是不太健康。我们后续呢会申请我们县政府的经费来把这所有的校园的树做一个彻底的一个检查跟清理。 根据中央气象署资料，东北季风增强，苗栗县已经测得最大10级以上阵风，许多民众也都明显感受到风势变大，出门在外更加小心翼翼。